您是否有这样的经历？感冒之初，嗓子痒或刺痛，流鼻涕。感冒治疗结束以后，仍然咳嗽、流涕、久拖不愈。上述情况均因为炎症刺激上呼吸道所导致。为什么上呼吸道存在炎症？是因为上呼吸道存在病毒或细菌，因此杀灭病毒及细菌是关键。一旦病菌消灭了，就不再有炎症刺激，也就不再咳嗽和流涕。我的法宝，喉咙痛喷剂。该喷剂杀灭病毒和细菌，因此它能够消除炎症，消除咳嗽和流涕。我亲身使用该喷剂，证实它的作用快速有效。使用方法：张大嘴巴，尽量喷到喉咙的深部，再对着2个鼻孔各喷一下，一天可喷3次。注意事项：适用于成人及6岁以上儿童，它是喷剂，不是口服药。吞咽少许喷剂无碍，若大量喷剂在口中，可吐出过多的喷剂。我使用后的感觉，该喷剂带薄荷甜味儿。喷后尽量将头后仰，让喷剂流入喉咙和鼻孔深部。对喉咙和鼻孔无刺激，容易接受，无不适感。我在感冒初始症状出现像嗓子痒或嗓子疼，马上喷咽喉部，一天3次，即可控制。或在感冒自限疗程完成，仍然咳嗽流涕，久拖不愈，喷咽喉部和鼻腔，一天3次，症状即消失。这是喉咙糖喷剂 Sore Throat Spray， 该喷剂能够杀灭病毒、细菌、真菌。喷后不必漱口，对着咽喉部和鼻腔喷。这是非处方药，可在药店购买。打开瓶盖，按住喷头，按一下即为一喷。用完盖上瓶盖，室温放置。试一下，这是一喷的量。该喷剂治疗由病毒、细菌引起的上呼吸道炎症，包括嗓子疼、流涕症状。非口服药避免了口服药的副作用，因此它是我的必备品。祝您永葆健康。